智库下海抓飞鱼啊。丁字裤的话，哎，飞鱼喜欢吃蚯蚓呢啊，穿丁字裤，人家不是，总出来他不是蚯蚓，总出来又狗皮，应该是蟒蛇来的，咬到你的黑龙，是的，啊，这个因为我上次去那个蓝屿嘛，蓝屿，所以我就看到，哎，有一些穿这一种的，我说，哎，我也要去试看，哦，可是我穿的时候，对，就大家都要来跟我拍照呢，哦，对，没有看过欧郎穿这一种的，哎呦，对，哎呦，啊，你有出海吗？你有出海？我有去海，我跟他们那个的人去海，然后我们有那个抓鱼，抓鱼，飞鱼，飞鱼，你真的有抓到？对，然后我们就去烤一烤，然后吃，哦，太好吃，太爽了啦！对，对，我就在那，我不想回来，可是老板一直打电话说，哎，你要回来，你要上班哦，啊，说啊，老板，哎，啊，干嘛啦？你在干嘛啦？啊，对啊，可是蓝屿很棒，真的，你有过去过？Of course， 当然，当然，他刚刚飞鱼说，哎，飞鱼，你知道飞鱼吗？没有，哎，我们昨天才，你有听过飞鱼吗？你有去过蓝屿吗？我比他彩，我觉得是有可能，嚣张哦，真的这么彩呀！嘉明的味道很好记的，喜欢台湾热炒田鸡哦。是 Helen 带我们去热炒店，然后我们到那边，然后订那个田鸡，对啊，因为我们看那个自由基的，对，有 chicken 的，所以我们就点，我们就开始吃，那个很好吃啊，真的很好吃。然后我们就一直闻，哎。但是这个很奇怪，带的骨头就是小小的那个，对对对，不一样，鸡的也不一样。然后我们就问老板，哎，老板，这个是鸡的哪里？老板说，这个不是鸡啊，这个是呱呱，呱呱，哇 ，frog， 哇 ，frog， 我是 ，what a frog， what a frog， frog， what a frog， oh my， 我们是这个的感觉。我们现在吐的是那时候就已经吃很多了，好吃了。以前就是一来台湾，我朋友有时候会说那个什么三包三包，可是我不懂什么是三包，对，三包听不懂，我听不懂。然后有一天我就跟那个一个朋友就在过马路，然后被一个老人就撞到我们。哦，开车吗？骑车，开车，很危险。开车撞到你，开车。我觉得今天可以。笑，可是那一天我就真的很担心，笑不出来。哦，对啊，就很恐怖哎，就可是我们那个时候就是旁边有很多人啊，对对，然后他们就问我们说，哎，还好吗？还有帮我们那个打给警察，还有帮我们就是打给那个，对对对对对，处理上。对啊，处理一下，我觉得等那一天我就了解什么是三包。他是怎么样？他违规撞你吗？还是因为他是在晚上，对不对？他是晚上，可是我觉得，你要穿亮一点嘛。是路灯那个时候有开啊，那为什么？还是你有闯红灯？不要纠结，我没有。你啊，我没有闯红灯，遵守交通规则。他违规啊，撞到你，你有没有吓到脸发白？我有啊。喂，哇！伤势，对呀，巴黎，对 ，no problem。所以，我从那一天我就觉得我应该要把我的身材就是练壮一点，这样别人撞到我应该会不会很容易就破掉吧？真的，对，哎呀，放错重点了。哎，他真的练很壮哎，哦，你看就知道有在健身了。你跟嘉明是不是都是练了？有啦，你看他的胸肌，练了就有胸密，胸密有 muscle， 哎呦，哎呦，哇靠，呀，哦。很硬哎，很硬哎，可以拍哦。他的奶奶很大哎，很大哎，拿起来看，拿起来看，什么？还是一口？你一定要在我面前讲这种话吗？可以。那因为他有代言内衣，他有代言内衣。对，我有代言内衣哦。你要带，对哦，对哦。他们这奇怪，他们的运动细胞啊，或什么都特别好，特别好，协调性，很俏皮。另类求桃花。求你什么桃花？你帅帅的，然后学历又高啊 ，handsome boy。就是我，就是有一次，我就跟我朋友吧，就在走路，然后路边有一个就是红包，然后我就想捡，然后我朋友说，哎，这个不行，对啊，他说就是因为别人会把他的就是洗掉的或者什么的人，就是把他们的照片放里面，冥婚，哦，对，对，是冥婚，对对。哦，就过世的人要嫁给你，跟你结婚。哦，我说，哎，这个很恐怖哎，可是我那个时候也是没有女朋友啊，所以我觉得冥婚也好，好像不错。冥婚也好。没有，我没有，不是说冥婚也好。哦，我觉得我自己的照片
放里面啊，或是我的电话号码，就是他们要帮我放啊。你也要用这招？对对对，你都要放吧？是，那是真的，那是真的要走掉的人才可以。对呀，哎呦，现在应该很多女朋友吧？不好说，不好说，什么不好说？应该是不少，不好说，对呀，暧昧暧昧。黑龙觉得台湾哦，我们的阿姨，我们在丢那个垃圾车有没有？哎，阿姨可以去打 NBA。对，哎，三分球。因为好球，因为我们国家垃圾我们会放在路上，然后那个车子来，他自己会拿，自己哦，对。可是，在台湾我都会在登车子，可是我会看到隔壁的阿姨他们就会在那边 Kobe，Curry，Curry，Michael Jordan， 哇，太厉害了呢！哦，直接就上。因为我一开始来，我觉得台湾最可怕就是摩托车嘛，大家都有摩托车牌，你去台南最可怕哦。对啊，才有嘉明啊。哦，对，对，哎，我们那个新北市那边有那个摩托车瀑布。哦，对，有一个那个有一个桥下的台，你看不到地面了，你看到路面，那整个桥这样下，哇，那个壮观，上班时间全部都是。哎，这个还上了那个美国的那个杂志。对对对对对，台湾奇景 ，CNN 也都有。那边我上次有拍给我妈妈，她说好像他们的人比我们国家多呢。我说对，这个桥上面的人就比冈比亚的人多很多。讲话都很夸张，哎，太夸张了啦，太扯了。可是我觉得摩托车最快。嘉明也去酒店了，这个酒店就不是 hotel motel 了，这真的就是酒店，真的就是台湾的酒店。酒店这个有一点有女生陪你喝酒。对啊，我就第一次去那个林森北路跟朋友，然后就在路上看到那个姐姐跟我们说，哦，要不要跟我们聊天啊，认识啊，陪我们聊天吃饭。所以我们说就聊天地方就可以啊，我也是 why not， 然后我们就进去，然后就开始聊天，然后就吃饭，吃那么多，喝那么多啊，然后跟他聊天，然后我们到时候我们要回家的时候，他就说，哎，要付钱，小蛋鸡的，要付钱啊，是我们陪你聊天啊，吃饭，而且我们没有吃那么多，为什么要付啊？很多钱嘛，很多钱，那你有喝很多吗？有啊，因为我们以为就是他被打啊，被打完啊，你以为你刘德华，每个人要付2万块，2万块钱哦，哦，你应该去到比较高级的。你有摸他吗？你有摸他吗？没有，啊，那你可以摸。哎，不行啊，那个2万块有串在里面，真的真的，所以我就觉得，哎，如果是夜店就可以摸摸，如果我们有摸摸的，如果有摸，然后就可以了。但是没有摸，没有什么，就是他坐着，然后就陪你聊天，对，2万块。要先讲清楚啦，他是气啊，没有摸到，还不懂消费情况啊，对啊，他不知道啊，就在旁边。我觉得如果是有轻轻的，有摸摸的，我觉得2万块。OK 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太贵了，但是什么都没有，是色鬼。下次我带你，不用付钱，1999吃到饱。哇，那老板看到你昏倒，你这个汉超一定吃很多，应该就是每个礼拜会吃一次吧，真的，对对，因为我冈比亚那边就没有了，没有，我很会吃，哦，很会吃，他也很会吃。你如果在冈比亚开那个吃到饱的店，一个礼拜你的店就要关掉了。这么猛啊！那个餐厅老板问：“黑牛来了，而且是真正的黑名单。”黑牛就算了，还带了一条黑龙，而且他们三个还有嘉明的味道。哎呦，下风下风！你从那个1999吃到饱，把人家带肉回家。那不行，那个就是我第一次了，我就不知道，我吃太多，然后我肚子就这样，这个怎么那么饱？这个饭吃，然后问，对啊，问那个店员说，哎，其他的东西可以带回家吗？哦，啊，他就看我这样，这个他就黑人问号了，他就跟你讲说，哎 ，It's good to drink， 对啊，他说这个不行啊，不可以带回家。你刚刚动作不能停太久，因为网友会截图哦。对啊，那个没吃完的药你自己不能不吃完。要罚钱，对，要罚钱，因为有人会浪费。我都有吃完啊。哦，你一定吃完，那就好。对，连盘子都被他咬得缺一角了，还没吃完。